嘿，大家好，这里是毛怪老师。每次提起我们那个股票游戏呢，我都觉得特别兴奋，因为我们这个草台班子总能排泄出惊天伟地的脑回路来。今天呢，我来介绍它的另一坨，动用全公司力量才让其艰难运行起来的，不知道为什么而存在的大型逆天复杂社交系统——师徒。大家还记得我当过3天的主美吗？我的继任者是谁来着？小本本在此，谁也跑不了。那天我们大老板就跟这位日本回来的新的主美闲扯淡，问：你觉得我们的游戏怎么样？日本主美大放厥词，说太好了，我觉得咱们的游戏很有特色。这一点呢，他确实说对了。要说特色，我们的产品绝对是出类拔萃的。股票买卖、任务系统、运动、地图、体力系统，哪一个单拿出来都能让同行叹为观止。智商但凡再先一点，你都琢磨不出这些个玩意儿。大老板听到日本主美这么认可他的产品，嘴都咧到澳大利亚去了，立马给日本主美上了一根烟。虽然咱们的产品一定会成功但也不能说完全没有缺点。你看呢，把你从日本请过来，就是为了让你给游戏上升一个档次。我之前问过这位大哥我说日本不是游戏和动画的强国吗？你为什么回来呀？他说道，除了浪费身体，主要是真吃不饱那一顿饭就得花个180的。我记得日本吃饭好像是挺贵的不过大哥不是在日本工作吗？那赚钱也应该不少不过问多了也不好，我见过很多从日本回来的朋友可能各有各的原因吧。在日本主美正式上位之后呢，他确实还是很体贴的继续承认我也是主美的事实。金先生紧接着搭话，也不是说不让你当主美毕竟呢刚刚任命你嘛，所以呢也可以暂时保留你主美的名分。在每一个界面都带领着团队共同开发完毕之后，还尊敬的把大家的共同研究成果发给我，然后虚心的请教一下子，张主美您看呢？这种强烈的似曾相识的感觉似乎瞬间把我带回了戊戌变法的年代。光绪身边好像有一个老佛爷，也经常问他同样的问题，皇上你看呢？而我只能象征性的回复挺好的，我没什么意见。时间长了，这种提问呢，除了恶心我一下，好像也没有什么太多的意义不过我回答挺好的主要原因其实也并不是真的没什么意见，主要是我真的不知道应该说啥既然大哥在日本遭受过蹂躏，那手底下的东西应该没得说吧？没2把刷子怎么在那儿混呀？但是他的设计风格呢，好像跟70、80年代老干部的装修有异曲同工之妙。颜色呢，一律是棕褐色打底，亮不加白，暗不加黑不过呢，这毕竟属于个人风格，无可厚非。但是它的设计界面里有时候会出现一种逻辑硬伤。一次呢，他设计了这么一个东西，2个数值，比如一个体力，一个金钱。咱设计这种东西呢，要不就是常规的体力后面跟数值，然后另起一行金钱后面跟数值或者呢就分为2列，体力下面写数值，另外一列金钱下面写数值。但是大哥别出心裁，他这么设计的。我看到这个界面都愣了，这为啥？咋想的？这人脑子是怎么了？大哥还如往常一样谦卑地问我，张主美您看看这个界面设计的怎么样？像我手里呢虽然确实没有几把刷子，所以呢我一般也不会当面给人挑毛病，但是这个设计真是让我有点接受不了整个界面虽然设计的设计的挺好的，但我也仅仅指出了这个局部。我说您这个界面都挺好的，但是就是数值这一块，您看是不是把这2个东西位置换一下呀，统一一下嘛？要不也不知道到底对应的是哪个您可能也是没注意这一块。大哥呢一个回复然后呢这个界面就原封不动堂而皇之的上线了。我到现在也不明白，那你之前让我提意见是什么意思呢？你要是非想这么干就别问我，你上就上呗。那除非他是想恶心我这也不是恶心我，这是恶心整个团队。但是呢，抛开这一个小细节不谈，日本主美看似其貌不扬，却不是等闲之辈。他操作电脑看起来笨手笨脚的，但其拙劣的外在呢，蒙蔽了他的大智若愚。因为他老干部式的装修界面风格呢，完美契合了10年近50岁的大老板的审美我要的就是这个。于是呢，整个游戏的美术风格从前任主美的高饱和度强烈对比色突然180度大转弯，所有的饱和度下降了100个百分点，高强度对比色不复存在。本来五光十色的彩色街道虽然看起来挺刺眼，但是呢，小镇似乎突然又变成了寂静岭，一切繁华从此暗淡无光的时候，大家心情还是挺低落的。这里呢，唯一让大家有些欣慰的就是前任主美一再坚持的纯黑色马路终于也变成灰色的了。而前任主美到底干了什么呢？3天也干不了什么。
日本中美呢一看深得大老板信任，又担任公司驻美重职，那可谓是前途一片光明。不过呢，以大老板的性格，无论什么话题都能在3句之内转回他的老本行。哎，你炒过股吗？日本驻美懵了，说我没炒过。哎，一听日本驻美不炒股，那劲头来了，像怂恿我们之前这些小厮一样，让他也去开户。日本驻美呢立刻附和上去，股票我是不懂，有空您得给我讲讲啊。哎，日本驻美的一句话不要紧，撩动了大老板最敏感的那根神经，又一个不归物理法则管辖的创意从他的 A 股大脑中诞生。哎，不只是你，很多人都想跟我学炒股，我给这么多人都讲过股票，哎，你们是不是就是我徒弟了？日本驻美一下子被问懵了，心说我就是恭维你2句，怎么着还真让我下跪吗？大老板眼中突然充满了圣光，大喊：小白过来！咱们久违的白先生聆听着大老板的圣训，说您有什么吩咐？我们要给游戏加入一个师徒系统。这种平均1天3个拍脑袋创意在本公司呢已经不算什么稀奇事了。不过这次大老板的提案竟然一反常态的被白先生驳回了。白先生说，魔兽世界里没有师徒系统。其实师徒系统在那个年代的游戏里已经初见端倪了，比如说梦幻西游啊、热血江湖之类的。梦幻西游的师徒系统呢，就是一个玩家可以向另外一个玩家拜师，那么师傅呢可以给徒弟分配专属的师徒任务，徒弟完成任务之后，师徒2人都能得到丰富的奖励。额外呢就是好感度或者声望之类的属性加成，这对师徒双方都有正向的推动力，因此呢玩家之间就愿意互动。但我们的老板明显不是这个路数的，他怎么会玩那些不着调的游戏？作为一个资深股民，他所谓的师徒关系就是要在游戏里面教大家炒股。他也知道我们的游戏对新手玩家有些晦涩难懂，还记得我之前介绍过我们的新手教学就是一篇上千字的说明文吗？我不知道谁会看这玩意儿啊，能把这东西写出来的人我也挺佩服的。因此呢，老板为了弥补游戏中这个明显超出他理解范围的硬伤，在日本驻美意外的带给他巨大启发的情况下，创造了这个非主流的师徒系统。在程序员忙活2天之后，师徒系统的测试版出来了。我操，我们竟然还有测试版！哎，对，就是这么快。在我们股票游戏公司面前，你腾讯也只能望其项背。我们的师徒系统是这样的啊，随便一个玩家都可以找一个比你高出几级的玩家拜师。这个呢和其他游戏的师徒系统是差不多的。当这个倒霉师傅收到了你这个倒霉蛋的拜师请求以后，他就应该荣幸的点击确认，这样呢你们就成为一对倒霉师徒了。俗话说呢，一日为师，终身为父。我们的游戏也本着相声界亘古以来传承着中华民族尊师敬道的儒家思想，你只要拜了师，你一辈子都得是这货的徒弟，你想退出门都没有，因为程序只写了拜的功能。这时候你想退出德云社，不好意思，没这个功能。所以呢，拜师前你最好想好了，看看这位玩家是不是经常在线。拜错了人的话，你一辈子都得背着这个空号啊！这也相当于一种硬核模式了。不过呢，就算如此，你也不用太担心，因为就我们师徒系统的具体功能来说呢，对你游戏也没有什么太大影响。其他游戏的师徒系统呢，拜师之后，师傅呢会从师徒系统里面分配给你游戏的专属任务。但是我们的师徒系统呢，唯一能起作用的就是师徒2个人的对话框。它有一个特别的 icon， 就是注明了他是师傅，你是徒弟，其他的呢就跟正常的2个玩家没什么区别了。在这里呢，我要特别介绍一下我们的聊天系统。我们这个系统刚开始有一个逆天的 bug，也不能说是 bug， 因为程序员是故意这么设计的，就是你自己发出去的文字你自己看不见，但是你能看到别人发的文字。比如说你给乙方发了一个你好，点击发送以后，聊天窗口完全是空白的，但是从乙方角度看呢，他已经正常的收到了这个你好。作为礼貌，乙方给你回复了一个你好，从你角度看呢，就是凭空出现了一个乙方的你好，这种感觉就像心灵感应一样。但是从乙方角度看，他可能以为自己没发出去呢，所以他可能又打了一个你好，发出去以后还是没反应。但这时候你已经收到2个你好了。更可怕的是，我们的聊天系统是可以群聊的。当时一大帮人在测试的时候，大家可以想象一下是一种什么样的混乱状态。当大家终于知道怎么回事的时候，把程序揪出来先暴揍了一顿，然后质问为什么自己发的话自己看不见。本来以为只是个 bug， 你程序给改过来不就行了吗？
没想到程序大爷理直气壮，振振有词。你自己发出去什么你自己不知道吗？你发的文字不就是给别人看的吗？所以你也只能看到别人说的话呀，这样才清晰呀。这一番理由说的我们目瞪口呆，他说的似乎很有道理，那怎么感觉就这么欠揍呢？就这样一个聊天系统，愣是在大家的强烈要求下，程序才不情不愿地修改成了自己发的文字也能显示出来的，为了我们这种劣等人能使用的聊天系统。修复了这个逆天的聊天系统呢，我们的师徒系统也终于可以正常的使用了。而师傅在这里呢，就是能以长辈的身份对你进行教诲，并对你分配任务。但是我说的这个教诲呢，真的是他妈教诲，就是老板以他的口吻对拜他为师的徒弟比如我们那个日本朱美，在对话框里对他说，那个小朱美今天对游戏了解的怎么样了？我们的日本朱美回答呢，我看了看今天的新手教学，但是关于股票买卖这一块还是不太熟悉。老板再回答，新手教学写得很详细，你多看几遍就好了。如果还不熟悉呢，我今天就给你分配任务了。这就到分配任务的环节了。好，我们今天的第一个任务呢，就是请阅读新手教学，多少多少行，反复阅读，直到理解为止。第二个任务呢，请在地图上移动到股票市场，购买一手中化石油的股票。购买成功呢，然后跟我汇报，今天的任务就完成了。日本主美呢，在对话框里面回复，好的，收到。至此呢，分配任务的环节就结束了。那么剩下的就是日本主美去阅读新手教学，然后再去买股票。等他买卖成功呢，再打开师徒对话框，对大老板讲，老板，新手教学我已经读完了，并且呢，我成功购买了一手中化石油。另外呢，我还购买了2手荣耀国足的股票。大老板回复，看来今天的收获很多呀。好了，那么今天的任务就完美完成了，辛苦了。日本驻美回复，感谢大老板的哼哼教导。我没念错啊，大老板的那就得叫哼哼教导。师徒二人的任务都完成了，一个分配任务，一个干任务，然后呢回复一下子。这就是我们的师徒系统。看完了大老板与日本主美的一顿操作，我们都震了惊。我们震惊于这两位亲密无间的默契配合，俨然一台现代版的哈姆雷特。碍于大老板在公司失居龙线的地位，当时我们都感觉哪里不对，但就是没人敢说话不过呢，这时候还得看咱们魔兽世界白先生。别看平时需求都不写，那毕竟也是见过点世面的。在我们所有人都非礼勿言的时候，提出了一个问题。我觉得这就是个留言板嘛。如果徒弟不完成任务怎么办？还有呢，你怎么知道他是不是真的完成任务了？这位 Mr. 白真是冒天下之大不韪啊 ！How dare you！ 看不出来大伙都不说话吗？自己冲这个大头干啥？是嫌自己活得太长吗？不过老板还是很通情达理的，言道不会的，大家既然来这个游戏了，就是想学股票嘛。一句话，白先生没得说了。但是至于师傅到底会分配什么任务，那完全是一个玄学问题。那我要是不分配任务会怎么样呢？我要是分配了任务之后不理徒弟了会怎么样？至于这些问题呢，老板表达得很清楚。你既然玩了这个游戏，你就是想学炒股嘛。你既然想学炒股，你就希望有一个人带你。那么这个师徒系统就是为这些玩家完美打造的。这看似无懈可击的解释给这个师徒系统形成了一个完美的逻辑自洽，一霎时大家竟然不知道说点啥。于是呢，师徒系统就像日本主美的界面一样上线了。而在这个系统中呢，一个师傅竟然可以同时收好几个徒弟，几乎呢所有的中层干部都立刻拜倒在了老板的石榴裙下，每一个人都怕慢了一步显得自己不够积极。这里面呢自然少不了咱们的金先生、新浪大爷啥的，他们争先恐后的成为了大老板的2徒弟和3徒弟。对，大徒弟呢已经被日本驻美占了。而像有一定地位的金先生，除了认贼作单似胡江之外呢，自己也得有几个门墙讨理才显得体面不是？那么白先生的徒弟都拜在了金先生的门下。咱们新来的日本大主美那是老板钦定的大美工，那底层几个小美工也得给我们日本主美长长脸呀。这里呢就不乏我们的前任主美。那像我这种情商低的人见人厌的货色呢，我几个月前就把游戏账号给忘了，正好眼不见心不烦。大老板一看自己手下4、5个徒弟，那这回嘴都歪到银河系去了，还特别为难地告诉其他人大家不要拜我为师了也拜拜其他人，我徒弟太多了，我可能忙不过来呀。之后呢，大老板每天热血沸腾地给几位中层干部分配着精神食粮的新手教学手册，致力于呢让世界上每一个角落的人都能学会炒股。
光阴似箭，真似箭。不知不觉中呢，公司已将发展成一个以大老板为核心，围绕在其周围一圈中层干部的师徒智囊团。而为了维持住这个只为满足一个人的精神需求的大型逗你玩系统，几位中层干部每天来到公司后，必须在师徒系统里面和大老板进行一番互相的吹捧，然后除了完成自己手头的实际工作，还得完成大老板在游戏中分配的任务。为了传达大老板的股票知识，他们还得对我们这种底层贱民分配他们理解的二手股票知识。但底层的美工和程序员没有几个人愿意赏他们脸，更何况我这种无账号人士。而上层建筑似乎根本不知道，这个过家家游戏早就沦为我们底层员工每天茶余饭后的笑谈了。或者呢，他可能根本也不在乎我们怎么想，我就这么运营了，你们咋地？这感觉好像什么东西啊？别瞎猜啊！几个月之后，日本竹美一纸辞呈递交到大老板的办公室，留下一个永世为徒的账号，离开了股票游戏公司。日本与祖国都在他心灵上留下了难以磨灭的伤痕，天地之间还有他的容身之所吗？好了，关于日本竹美与师徒系统的故事呢，就揭露到这里。股票游戏公司的故事呢还没有完，以后有机会继续给大家介绍。做篇不易，请订阅点赞毛怪老师的频道。如果想支持毛怪老师呢，也可以点赞，超级感谢，有助于新片更快的制作。好了，我们下次再见。